05哈，检视与参照函数练习。那开起来之后，你可以看到这个范例的话，其实理论上应该左右这两个资料会是分开来的，就可能是一个左边是资料来源，它是一个表，有没有？右边的话是查询界面，当然可以分两个工作，只是因为我们为了练习方便哈，我就把它中间隔一个栏而已啦，大概是这样子。那如果今天我希望查的什么？查的是这个005，希望把005的这一整个其他的资料，本来横向资料，帮我抓过来变成纵向资料的话，那该怎么做？当然最简单的其实啊，因为刚好它的编号是在第一个栏位，所以呢，我们将来呢要做查询的话，基本上哦就非常简单，直接用什么 VLOOKUP 函数就可以了。所以其实如果要查姓名的话，那一样插入什么？插入这个检视与参照里面的最后一个。那查接下来他会问你四个问题，其实 VLOOKUP 函数最麻烦的地方就是因为它问题太多了，但如果你听得看得懂他问的问题啦，其实应该也就没有什么无法操作的。我发现很多同学可能不见得太了解他到底问了什么问题，好，只要你知道他问什么的话，你就给他对的东西就好了，好，所以第一个的话呢，他问什么 ？Lookup value， 其实白话意思说你要查什么？我要查编号啊，查005，所以你跟他讲说啊，005帮我查一下。第二个问题呢 ，table 就表格 ，array 的话就范围，你的那个表格范围在哪里啊？就在这里，不包含编号，不包含栏位名称的其他范围资料，其实就是从哪里呢？从 A3 到哪里呢？到10的范围 ，A3 到10哦，你不要选到那个栏位名称，因为栏位名称你不需要查嘛，你干嘛选它？那第三个问题的话就是 column 啊 ，col 是 column 是栏 ，index number 是哪一栏的意思？那特别去查询的话，一定只会查第一栏。那这个问题是说，那我帮你查第一栏，那如果查到之后，你要把第几栏的资料带过来？那姓名在第几栏？第二栏嘛，就出个2就可以了。第三个问题，第四个问题是 range lookup， range lookup 啊，它这个地方的话呢，不是零就是一啊，零就是 false。其实意思就是说，要不要帮你找接近的啦？理论上哈，一般是不要了，因为为什么不要？因为如果说你假如说你输入一个不找不到的东西，它只会找接近的。比如说这边没有009，如果你输入009，假设这个地方 range lookup 给它一的话哈，它没有找不到嘛，找不到009，它就帮你找008，就是这样的意思哦。那如果你这个 range lookup 输入是零的话，不要找哦，它会跳回来就是什么 not available， 找不到，所以可能要视情况啊。如果说你希望是找接近的，那当然就一，不是就零，大概是这样。所以这四个问题啊，假如你能够理解，然后呢，反正就是按照他要的资料给他对的，那就没问题了。另外还有一点啊，这个 table array 哈，除了说可以用选的之外，我们也可以用另外的方法，什么方法？就是你可以什么定义一个名称嘛，比如这个范围。我可能给他一个名称，随便一个名称吧，可能叫，叫什么？我又叫 Luca 吧 ，OK。And Enter， 这个范围叫 Luca。那以后的话呢，一样嘛，我可以什么？把这个里面的这个范围嘛，就不要给，这个，然后你可以嘛，把这个范围直接就按了一个3，直接用 Luca 去代替它就可以。那刚刚就有同学说，老师，那如果底下资料会变更的话怎么办？其实有个方法啦，比如说底下这两列把它删掉，这两列其实是说明删掉。那以后如果可能会增加，但增加几列我不知道的话，你可以什么，在公式里面的名称管理员有没有，可以把 lookup 这个部分的列数它现在在第10列，对不对？你干脆再加两个零好了，如果不够的话再加一个三个零好了，如果不够再多加吧，反正它就是以后呢就是去，只要你有新增资料，它就帮你加进来。OK， 这个是一个取巧的方法，或者甚至你可以把整栏选进来，可以吧 ？OK 哈、不过前提是说你的上面这边第一列这个就不能有啊，因为不然如果第一列有的话，那会造成这个上面有一些不应该出现的资料而造成错误了。OK 大概是这样子。
可以让它增加一些些，然后变更一下，啊，以后会去找，但是不应该不会太影响啊。那再来的话呢，如果你需要什么向下填满，因为再来下一个就是找什么，找总销量，然后名次跟业务水准，所以理论上哦，哎，这个公式应该都差不多，只是说我假设了哈，我们可以怎么做？复制贴上公式修改，把这边改成二，改成三，有没有？第三栏、第四栏、第五栏，第六。那你想说，老师可不可以有个方法？我因为我栏很多了哦，我不希望说我一直复制贴，一直复制贴，好像很麻烦。那有没有什么方式可以我想说出一个公式，其他向下填满就 OK 了？没有，那这个方法其实这边是 OK 的哦，只是说你可能要变一个，假如说这一列哦，我们在旁边好了，这一栏哦，这个地方哦，你可以再利用有一个函数，插入函数呢叫做检视与参照里面的一个函数叫做 ROW， 没有 S 哦，按确定，然后直接按确定， reference 呢不需要，你会发现这边是 4， 向下拉的话呢 4567， 哎，所以如果我今天需要什么，假如我需要的数字在这边是2，下一个是3，下一个是4，那我可以怎么样把这个落怎么样减掉多少，减掉2嘛，哦， Enter， 然后你向下拉2345，所以哦，有没有这个地方你可以怎么做，直接把这边改什么，改 row 哦，所以自己打了 ROW 小括弧减掉2就好了，按打勾，向下填满。哎，为什么错？哦，忘记一件事，因为003有没有？这个吧，005的人哦，它这个位置 H3 的位置不能变，所以什么？这个一定要加浅的符号，因为这个我们没有把它定义名称的。那个 lookup 这个范围就不用了，因为这个范围的话，因为已经固定了，所以向下填满，填满就 OK 啊。把它那个字中一下，看起来比较整齐。所以如果我现在把它输入001的话 ，Enter， 下面会跟着变，001就把刘伯威的这方面资料带过来了，好，然后002也会，但是哦，如果你输入00的话，009 ，Enter， 有没有？仅 NA，N 的话是 Not。A 的话是 available，OK，那这边意思说找不到。那但是如果说你今天呢，假如说呢，像我刚刚讲的，如果你把最后的这个参数改成1的话，是大约符合，你会发现哦，哎，完全不一样，有没有？009了吗？没有，但是他却拿008来充数了，他找到了008的啦，有没有 ？OK。所以有的时候你要特别小心，就是说你在使用这个参数的时候，有没有注意到一些细节 ？OK， 所以这个地方的话，请各位试试看哦。那我刚刚主要几个地方哦，第一个哦，这个第一个参数是去哪边找？去这个 H3， 这要锁一下。去第二个是它要的table array 表格在哪里？在这里。所以我们可以先定一个范围哈。第三个，因为我希望向下拉的时候可以自动加一，那请你用 row 小括弧，它会这个叫参照函数，它会参照到你目前储存格的列在哪一列。所以哦，顾名思义哦，如果说向下是 row 小括弧的哈，如果你以后要向右的话了哈，那就 column C O L U M N， 它就会参照到你现在在哪一栏哦，啊，回来会是给你一个数字哦，不是给你 A B C D 哦 ，OK 哦，所以同样的道理，向下向，因为有些地方其实可以就利用 row 跟 column 哦，可以做出非常多的变化哦 ，OK 哦，所以这个部分的话，啊，刚好我们就 row 减掉2，就会自动产生2这个数字哦 ，OK 哦，我们主要是产生这个数字，用 row 减2。那向下一个刚好就是变3变4变5 OK 啊，所以哦，你就不需要说每一次都复制啊那个公式就可以达到我们要的这个效果出现了 OK 啊，所以第一个哈，我们就先把这个部分把它完成了 OK 啊，所以这个 lookup 部分哈，
先试着这个哈、哦，了解一下 VLOOKUP 函数这个函数这个使用的方法哈、哦。那再来的话，我们后面哈、哦，再来看那个其他的范例啊、哦。再来，也许请各位看一下这个第一。范例里面的话，请各位再开启这个，这个最后一个计算年龄啊，与这个 VLOOKUP 函数查询时数这个，然后打开之后啊，基本上的话呢，如果我今天呢希望查用 VLOOKUP 函数查询的话，你们先这个切到这个开课级别哈、啊、这个地方。如果我今天的需求是这样，比如说呢，我今天希望哈、哦，这一题其实跟日期还有检视都有点关系。这一天是开课日期，哪一天开始？结束日期是哪一天？但是它这边只有给一个班别代号。那什么叫班别代号 ？C04， 你必须要去哪边查呢？查到的是 C04 在这里，它是一个什么网页制作班。时速的话是30个小时。如果说哈、啊，这个是一个可能是一个推广部啊补习班的资料，那一次上课是3个小时，也就是说哈、啊，3个小时那有几周呢？除以三嘛，十周。所以呢，假如说呢，我希望查出来哈、啊，这一天开始，所以这一天是第一周，所以第一周应该扣掉，应该还有9周。9周之后应该是哪一天？要帮我算出来，所以怎么查？哇，这个公式其实有没有？所以第一个，你要先根据它去查到什么？查到这个时数 ，OK， 时数查回来了。第一个，第二的话呢，因为时数啊，必须要除以三，除以三的话呢，一周3个小时啦，哦，一周三，所以呢就10周，那1周7天，所以你还要再乘以7。OK， 那十周的话，因为第一我们已经是第一周了，这样还要把10周再减掉，哦，减掉1周，这样的话呢，才可以把我们的这个开课的那一天哈、哦，帮我查出来。所以该怎么做？我想请各位先试着思考看看吧，哦，待会我们再来看这一题哈、哦，主要是针对那个什么开课级别这个地方，帮我算出哪一天是结束的日期。所以基本上应该什么，把这一天加上几天之后，所以哦，应该关键的地方是结束的天是哪一天。如果我知道那几天之后的话，我就把这一个日期加上几天之后，那我就可以查出结束的日期了。OK， 好，所以请各位试试看哈。